我哋望过对面海嘅景物，由于距离好远咧，凭肉眼系好难睇得清楚嘅。民间故事十兄弟之中有一个叫千里眼，听讲佢可以睇得好远。神话还神话，但系呢啲都系展示咗人类好想扩阔自己眼界嘅愿望嚟嘅。但是肉眼的观察力毕竟有限，如果要看得更远和更细，就要借助各种的光学仪器了。眼镜可以算是最早的光学仪器，大概在700年前发明。而300几年之后，物理学家伽利略就做了一架望远镜，并且是第一个用它来观察天体的。呢啲都系天文学上面嘅重大发现，而望远镜嘅出现令天文学得到急速嘅发展。之后又有人发明咗显微镜，为人类打开咗微生物世界嘅大门，俾人类睇到肉眼本来睇唔到嘅嘢。生物学家利用佢发现咗细胞同微生物，令到生物学进入咗一个新阶段。所有光学仪器，包括望远镜同显微镜。都是由不同的透镜组合而成。以上的字被放大，所以一个水杯就好像一个放大镜咁，将物件放大。啲现象咧，系杯里边嘅水对光产生折射造成嘅，所成嘅影像有时放大，有时咧就会缩细啊，有时系实像，有时系虚像。呢啲
係凸透鏡成像嘅特點。将块凸透镜对住阳光，将只手放在凸透镜另外一边上下移动，我们会发觉在某一个位置上，只手有一种灼热的感觉。顯微鏡可以幫我哋睇到好多肉眼睇唔到嘅嘢。顯微鏡有好多種，構造亦都好複雜。但係如果我哋明白顯微鏡嘅原理，咁就只需要一滴水，同埋一個放大鏡，就可以做到一個顯微鏡啦。單靠一塊放大鏡是做不到顯微鏡的效果，但是如果將兩塊放大鏡按一定的距離排列在一起，那個放大率就會大很多倍了。顯微鏡最基本的構件有兩個，一個是靠近被觀察物體那面凸透鏡，叫做物鏡，另一個是靠近觀察者那面凸透鏡，叫做目鏡。被观察的物件首先透过物镜产生一个倒立而放大的实像，然后再透过目镜再放大成一个虚像。我们可以用水滴作为物镜，一块放大镜作为目镜。首先在一张纸上面印上一些很小的字母作为观察的对象，当透过小水滴就可以看到一个和原来方向相反但是放大了的字母，这个是一个放大了的实像，然后再用一个放大镜去观察水滴。开始的时候好像什么都看不到，但是不用心急，只要慢慢调校放大镜和水滴的距离，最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些放得很大和清晰的字母。现代的光学显微镜
當然比我哋嘅水滴顯微鏡複雜好多。但係佢哋嘅原理同埋水滴顯微鏡嘅原理都係一樣嘅。呢度一個魚缸，似乎冇乜特別。但如果我哋從江邊側側地咁向上望，水面好似水銀一樣閃著銀光，睇起上嚟同塊鏡一樣，反射到水底下面嘅景物，反而見唔到水面上面嘅嘢。呢個現象其實係同光嘅全反射有關。當光從玻璃或者係水進入空氣嘅時候，就有機會發生全反射。從光線箱射出一條光線到一個半圓形玻璃的曲面上，光線會進入玻璃，入射光線射到玻璃塊的內表面後，分出兩條光線，一條反射回玻璃裡面，另一條就折射到空氣。如果慢慢地增大在玻璃內表面的入射角，折射出空氣的光線會減弱，而反射光線會增強，直至所有入射光线完全反射返玻璃里面，冇折射出现。而玻璃面望过去就好似一塊镜。呢种现象称为全反射。光线垂直射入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棱镜。光线会喺棱镜嘅内表面上发生全反射。反射光从另一塊侧面反射出嚟。喺棱镜嘅内表面上，光只是发生反射，没有折射光走出玻璃。棱镜将光线转了一个九十度角。光亦可以从棱镜底部射入，在棱镜里面发生两次全反射，光线于是转了一个一百八十度角。如果望入去一个九十度角的棱镜，里面就好像镶了块镜一样，产生很多反射。但是它比镜好，反射光的时候光的损失很少，所以我们制作潜望镜的时候可以用它来代替平面镜。全反射都有很多其他的应用，例如有些路面的分界线上装有猫眼反射器，在夜晚猫眼反射器将汽车车头灯射出的光线反射到司机那里，帮助司机看清楚路面的情况。猫眼反射器里面安装的塑料棱镜通过全反射将入射的光线反射回去。这里有一个玻璃樽，后面放了一支电筒，水从个玻璃樽流出来，将手指放在流出来的水道，留心睇，只手指有光照到，只要只手指顺住水流走，都有光照到只手指。光好似沿住弯曲嘅水流前进，乜光唔系直线前进嘅咩？咁奇怪嘅。表面上睇起嚟，光好似走紧弯路，但系实际上光线都系直线前进嘅。由于光线在弯曲的水流的内表面上发生了很多次全反射，最后在水流的另一端走出来，所以我们好像觉得光的行进路线都是弯曲。光在玻璃纤维里面的情况和在水里面的情况是很相似。光线从一条玻璃纤维的一端射入，在玻璃纤维的内壁不停地产生全反射，所以光线可以从玻璃纤维的一端到达另一端，而不会经管壁漏出到空气。这个摆设都是利用了全反射的原理，一条条透明的那些就是玻璃纤维。光在玻璃纤维的一端射入，经过多次全反射再在另外一端射出，这样就形成了很多光点。由于科学技术的发展，这些玻璃纤维真的可以做到好像蜘蛛丝那么幼的。而我们将专门用来传送光线的玻璃纤维叫做光导纤维。
在医疗方面，已经利用光度纤维制成用于检查胃、食道、十二指肠甚至心脏的内窥镜。80年代已研制出视频内窥镜，医生可以通过视频内窥镜导入大功率的激光，去进行伤口处理和消除体内的小型肿瘤。用光度纤维传递信息，比起铜的电话线更加优胜啊！一对电话线只可以在同一时间传送千几个电话信息。但是根据理论计算，一条好幼的光度纤维可以同一时间传送100亿个信息。而利用激光所发出的闪光信号，可以通过光纤以高速传送。除了电话通讯之外，光纤还可以用来传送自动柜员机、二办事服务、图文传真、视像会议、互联网和互动电视的信号。所以呢，光纤和我们的日常生活真的是息息相关的。地球的外围被一层厚厚的大气包围住，当太阳光从真空的宇宙进入大气层的时候，就会发生折射。大气的折射可以将太阳抬高三